主后2022年11月26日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见到主的面的时阵，圣经诗篇114篇第1到第8节。以色列人出埃及，雅各家离开话语无详的人民。迄时，犹大正做伊的圣所，以色列做伊的国度。大海看见就逃走，约旦河倒流。大山亲像羊羔着跳，小山嘛亲像羊仔囝着跳。大海啊，你是安怎逃走？约旦河啊，你是安怎倒流？大山啊，你是安怎亲像羊羔着跳？小山啊，你是安怎亲像羊仔囝着跳？大地啊，你见到主的面，见到雅各的上帝面，就皮皮喘。伊互石盘变做水池，互石岩变做水泉以上。见主面的时阵，诗篇114篇描述以色列人得到拯救，对埃及进入干地期间，上帝显明的权柄甲大能。本诗明显是用伫盘过节，因为以色列人离开埃及是对盘过节的拯救开始。若是新约救恩的故事，是对耶稣基督降生做人，踮伫咱中间展开的。明仔载是抬杠节第一主日，抬杠节和圣诞节的意义真重要。若无了解耶稣是世间人的救主，就无法度明白伊诞生的意义。抬杠节是一个充满张力的节期，伊结合对基督头一遍降临和再度降临的愿望。当中有一寡吊诡的张力，就是基督已经道成肉身来过世界，总是末日伊要成就的，却还未来到。伫第3节到第8节，诗人讲到大自然的变动，其中提到大海逃走，河水倒流，是指以色列人过红海的时经历的新约。大山、小山因为上帝的作为震动，原本大山象征稳定和坚固，这是上帝出现，互正常情况下袂活动的地理，拢亲像着跳的羊羔跳来跳去。通看到上帝的临在，具有撼天动地的能力。这互台湾人想到921地震，虽然当时因为地区无共所在，所以震度也有强弱之别。总是真侪经历过地震的人，回想当时也深有为贵。未少人回忆讲，当时一度掠准是世界末日来临，面对灾难。无共宗教的信徒纷纷向家己的神呼求。伫遭遇撼动地基的地震、大水泛滥的暴风，人意识到家己有限甲脆弱，向伟大的创造主呼求帮赞。伫第7节，诗人讲：大地啊，你见到主的面。见到雅各的上帝面，就皮皮喘。当主来临的时，连大地拢要震动。那呢，咱见到主的面，搁较着安怎？耶稣的再临对咱的生活有甚物款意义啊？1914年8月1日，薛克顿爵士和一阵圣家敬意的人赴南极探险，英国受迫，甲部分队员留点
墙倒，佮承诺伊一定会转来救援。后来谢克顿真正有转去，总是经过几番的努力，却无功而返。第四遍也是最后一扑，伊终于成功带着队员，佮将因安然带返旁。待心情平复，谢克顿问遐个队员，为虾米因会当真快速就准备好一切应用的物品停存？因回答讲，每工早起，队长总是会对因讲，物品收拾好，头家可能今仔日就会转来。最后说要再来，比谢克顿定义要回墙倒还搁较确定。基督应允伊要再临，要甲咱这个受救赎的世间人相会，伊是信实的，的确袂违背家己的心意。当主耶稣基督再来的时，你敢准备好要见伊的面嘞？默想，基督再来的时，关系我所做的一切，伊会做怎样的评价？基督再来的时，关系我所做的一切，伊会做怎样的评价啊？咱来祈祷，荣耀的上帝，你有完全的权柄，愿意拯救敬畏你的人。感谢你，互主耶稣道成肉身，将来伊要再临施行审判，恳求圣神帮助我准备好，坦然无惧听候主的再临，奉主的名求，阿们。愿上帝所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